起看天边夕阳。你生得真好看。如果此次能顺利找到王杖，那的确是奇功一件。原来这就是草原。谁能杀死天根山上的白眼狼王，才能娶我的小公主。可以帮你完成三个心愿。我什么时候想好，什么时候你就帮我实现，在婚礼当日发令。你一直跟着我，就是想探查出行军路线，然后传递给大唐。对，是林十四。我在太祖营唱歌。忘川之水，再无忘川。对不起。